欢迎收看39周孕妇准备剖腹产倒计时的一天。早上好，姐妹们。昨天晚上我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我生了个女儿，那种感觉特别的真实。我从来没有做过梦，梦到我生女儿、生儿子，还有梦到蛇什么的。就昨天晚上，也不知道这个梦能不能梦想成真呢？天空好像下雨，我好想住你隔壁，沙站在你家楼下，抬起头数乌云。如果场景里出现一架钢琴，我会唱歌给你听，哪怕多盆水往下淋。夏天快要过去，请你少买冰淇淋，天亮就别穿短裙，别再那么淘气。如果有时不那么开心，我愿意将个糯米借给你，你其实明白我心意。好的。上个视频姐妹们都说我不忌口，咳嗽还吃生冷的水果，我不知道咳嗽不能吃水果，我还以为多吃水果好呢。今天没啥事，把这快递拆一下，看看我都买了些啥吧。这是我买的宝宝的口水巾，我没有买那种花瓣型的，我感觉刚出生的宝宝戴那种花瓣型的可能会有点大，然后这个的话可以绑在衣服上，就刚刚好。奶瓶清洗剂，这个是一定要备的。这个是我买的那个紫草油，这个也是我被很多博主种草的。这个是给宝宝洗澡用的，它这种是低泡型的，就比较容易冲干净。把这些都收起来，然后呢带洗脚膏出去晒晒太阳。太阳好好啊！妈妈，来的第一件事先吃药，不得不说这个中药效果真的好好诶，我就吃了1天2天，然后我现在已经不咳嗽了，真的好神奇。虽然现在已经不咳嗽了，但是这个药还是再坚持吃几天吧。然后呢，这几天的饮食清淡一点。我也看到了很多姐妹都在关心我，让我忌口，少吃辣椒、生冷的东西。谢谢你们的关心，你们的评论我都有认真在看。但是作为一个爱吃辣的我来说，不吃辣真的很难受。但是我也会尽量克制住自己，不吃辣椒了。今天吃个猪脚，还有鸡蛋。还有2天我就要生了，生完月子里面也是不能吃辣椒的。我这衣服脱下来没一会儿，婆婆就已经给我拿去洗掉了。我还说下午带他们出去玩呢。然后这个被子也是洗好晒好的，现在给它折起来装到袋子里面去。婆婆是属于话不多，但是总是在默默的干活。然后呢，她干活也是让人非常舒服的那种，把家里弄得干干净净、整整齐齐的。下午呢，带几个小朋友出来骑一下自行车，侄子的那个轮子啊被他到处骑掉了，干脆后面就把他那个辅助轮卸掉了。教他就是不用辅助人骑，给他扶的。哇塞，猴哥好厉害，背齐啦！可以，太厉害了！哟，啊！高师傅去哪买的包子啊？姐姐去哪了？姐姐过来吃包子。什么肉包吗？没有别的，每个肉都没有。大肉包吃完就不饿了吧？骑车都说骑饿了，都骑了一身汗。2块钱一个。这个在皮哈。还没上没吃那个皮。没吃你那一套家伙。晚上回来，高师傅打算做2个菜，先做一个煎豆腐。这个豆腐先放锅里煎一下，因为它时间比较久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肉腌制一下。今天晚上再打算做一个蛋白烧肉丸。豆腐煎好了，先给它盛出来，然后腌制好的肉丸给它下油锅，在锅里面炸一下。开始做豆腐喽，放点这个彩椒酱，这个酱很好吃。然后跟肉跟大蒜煸炒一下，再下入煎好的豆腐。调味后加点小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你们看着这个是不是很辣？放心，我说了不吃辣就是不吃辣。今天晚上我不会吃这个辣椒的，我可以吃这个肉丸子。这个肉丸子小高说他不放辣椒。这个肉丸子是用蛋白烧的，蛋黄挖出来吃掉了，只留了蛋白。因为如果蛋黄在里面的话，它就会成糊糊了。晚上回去之前，婆婆给我把药泡好了，透凉了，直接干了它。回家啦！大半夜的高
高师傅这个干嘛？搞吃的是吗？这个料比较足，1包粉8包料，水开下粉。这个煮起来也很简单，5分钟就能吃上了，不用等很久。然后高师傅说他要煎个那个鹅蛋吃，这个鹅蛋真的超级大呀，这平底锅都占1半位置了。哇塞，超级大的鹅蛋！这个土豆粉是真的很好吃哦。我自己虽然不能吃，那我的这一份就让高师傅代替我吃吧，看他吃的太香了，他几乎每天晚上都得吃夜宵。看他吃的这么香，我肚子里这个也不消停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饿了还是什么原因，反正这2天晚上冻得非常的厉害，胎动比之前就是活跃很多很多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要生的节奏，反正这2天晚上冻得非常的频繁，而且力度很大，感觉要从肚子里面顶出来一样。